曾是好莱坞肯尼迪家族的继承者，却一夜之间成了食人魔吃虐狂。他被好莱坞彻底活埋。艾米汉默，他到底是怪物还是替罪羊呢？今天咱们就来看看他如何从人间理想变成了人间噩梦的。这故事的开头那叫一个金光闪闪。艾米呢，简直就是老天爷赏饭吃的顶配版。他身高1.96米，长着一张完美符合古希腊审美的雕塑般的脸。更要命的是，他是真豪门。他的曾祖父阿曼德哈默呢，是石油大亨，西方石油公司的掌门人，而艾米汉默呢，就是这个哈默王朝的嫡系继承人。这剧本哪是富二代啊，这分明就是天选贵公子呀，是好莱坞的肯尼迪。他进入娱乐圈简直就像是太子爷下凡微服私访。一开始呢，就在戴维芬奇的神作社交网络里一人分饰两角，演了那对同样出身豪门、帅气多金的文克莱沃斯兄弟，那简直就是本色出演，演都不用演。紧接着他又在独行侠里搭档了约翰尼德普，在这个秘密特工里搭档了大超亨利卡维尔。虽然说电影票房铺盖但是丝毫不影响他那个资源咖的地位。而真正让他封神的是2017年那部请以你的名字呼唤我。他在电影里呢饰演了奥利弗那个夏天呢，他穿着短裤骑着单车，简直就是白月光的代名词。那时候的艾米汉默手握豪门继承人和文艺男神2张王牌，前途那是一片光明。所有人都以为他会是下一个莱昂纳多，然而呢，谁也没有想到一场灭顶之灾正在悄然降临。而引爆这场灾难的呢是几张截图。2020年1月，一个名叫做 House of Effie 的 ins 账号突然甩出一堆艾米汉默的私信截图，里面的内容直接把全网的吃瓜群众都给震傻了。再来看看这位贵公子的私房话：我是一个100%的食人魔，我需要喝你的血，我需要敲碎你的骨头，我想在你的身上烙印，把你当成我的奴隶。这哪是调情这分明就是恐怖片台词呀！一开始大家还以为是 P 图是恶意造谣，结果呢，越来越多的前女友排着队站了出来指控他呢有一套完整的 PUA 流程。第一步，疯狂爱轰炸，他会像霸道总裁一样用尽一切浪漫手段，让你觉得自己是这个世界上最特别的女人。这第二步，精准镜像他会假装和你有完全一致的爱好和三观让你误以为找到了灵魂伴侣。而第三步，升级控制，当你彻底上钩之后呢，他就开始露出獠牙，从情感操控到 PUA 再到在以爱为名的幌子下进行各种让你感到不适甚至是痛苦的施虐行为。比如在女友身上刻下自己名字的首字母。如果说这些呢还只是停留在道德的层面，那么一个女孩的出现则直接将事件呢定性为了刑事案件。那个女孩实名召开记者会控诉这个艾米汉默曾在2017年对她进行了长达4个小时的极其残暴的侵害。一夜之间她被经纪公司开除被公关团队抛弃，被所有即将开拍的项目给踢出局，甚至连她主演的已经拍完的电影都差点因为她而无法上映。她就像是一个瘟神被整个好莱坞彻底活埋了。这就是她怪物的一面。但是故事到这里还没有完呢还记得我们开头说的那个问题吗？他到底是怪物还是替罪羊呢？这为什么好莱坞会以一种近乎是恐怖的速度将它清除的如此干净呢？甚至连一个走流程的调查都不愿意等。这里呢咱们就得深扒一下他那个堪称是罪恶百科全书的家族哈默家族。2022年呢，一部名为《哈默家族》的纪录片播出这部纪录片呢揭露了这个天选贵公子家族那早已腐烂生蛆的3代人的罪恶。第一代曾祖父阿曼德哈默表面上呢他是石油大亨慈善家，实际上他被爆出用金钱收买政客，用公司的钱呢去掩盖自己家族的杀人丑闻。第二代就是祖父朱利安哈默这位更是个狠人。据纪录片里他的亲妹妹凯西哈默爆料这朱利安呢不仅是个酒鬼瘾君子，更是一个冷血的施虐狂。这第三代呢就是他的父亲迈克尔哈默，他完美的继承了家族的疯魔基因在这纪录片里他被指控有严重的暴力倾向和极其扭曲的癖好。你看艾米汉默根本不是什么天选贵公子，他是出生在一个充满了暴力、谎言、虐待和权力滥用的怪物工厂里面。他不是这个家族的第一个怪物，他只是那个第一个被曝光的怪物。艾米汉默的那些个食人幻想和对绝对控制的痴迷，或许正是这份来自家族 DNA 的黑暗遗产在他身上的变异和显现。他是怪物，更是这个怪物家族的产物。而好莱坞之所以要如此迅速的活埋他，或许呢也正是因为他们嗅到了这背后的更深层次的危险。他们害怕这把火会烧到那个和哈默家族一样盘根错节藏污纳垢的整个好莱坞名利场。艾米汉默呢必须死，因为他的死呢可以喂饱大众的愤怒，也可以掩盖那些还藏在水面之下的更大的恶。他成了一个完美的替罪羊。这场堪称好莱坞式审判的闹剧像极了另一位顶流的陨落凯文史派西。当年纸牌屋里那个夏目总统史派西同样被爆出丑闻，同样是在一夜之间被好莱坞清除出局。然而吊诡的是什么呢？几年之后，当史派西在英国和美国分别接受了法庭的审判时，他竟然因为证据不足被判处了无罪。这一下就造成了一个极其尴尬的局面。在法律上他是清白的，但在舆论上呢，他早已是社会性死亡。而艾米哈默的故事呢，也迎来了一个同样吊诡的结局。洛杉矶警方呢进行了长达2年的深入调查之后呢，于2023年的5月份宣布，因为证据不足，无法证明存在犯罪事实，决定不予起诉。法律再一次给出了和舆论审判截然不同的答案。但这还重要吗？不重要了，因为艾米汉默早就死在了2021年的那个冬天。他不是一个无辜的
替罪羊，他那些令人毛骨悚然的私信和多位女性那高度一致的 PUA 指控，足以证明他绝非善类。但他呢，也绝不仅仅是一个孤立的怪物，他更像是一个被有毒的家族喂养大，又被残酷的行业给捧杀和献祭的复合体。他的死亡呢是咎由自取啊，却也充满了令人玩味的疑点。而这呢，或许才是好莱坞这场权力游戏里最真实也是最黑暗的一面。